恭读圣马窦福音。那时候，有人给耶稣送来一个附魔的哑巴。魔鬼被赶出去以后，哑巴就说话了。群众都很惊奇，说：“在以色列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事。”但是法利赛人们说：“他是仗赖魔王驱魔。”耶稣周游各城各村，在各会堂内教训人，宣讲天国的福音，治好各种疾病。他看见群众，就怜悯他们，因为他们困苦流离，像没有牧人的羊。于是对门徒说：“庄稼多，工人少，所以你们应当求庄稼的主人派遣工人去收割庄稼。”上主的圣言，基督，我们赞美你。好，我们今天的福音也是彰显天父的慈悲啊，因为耶稣周游各地各村去传福音。那首先，第一个就马上有人送来一个附魔的哑巴，这也是初期教会马窦给我们记录的，他们所要面对的挑战，第一个敌人大概就是撒旦，堕落的天使，也象征罪恶的来源啊，他束缚的一些人，所以让这个人成了哑巴，不能来感恩赞颂天主。但是耶稣马上治好他，他就说起话来。那耶稣后来开始宣讲天国，也治好很多疾病，一切灾殃。但是看那么多的群众来找耶稣，他看到动了怜悯的心，他们困苦流离，好像没有牧人的羊。那这个是教会不断扩展，需要更多的工人，也就是牧人来参与服务教会，来帮助更多人得到身心灵的释放、罪的赦免，甚至他身心灵的健康，然后让他们来接受耶稣，成为他生命的主人。我们看到今天这个社会因为家庭的结构已经改变，少子化，又因为社会的工作，有很多父母跟子女异离，分开住，有的夫妻分开，甚至单亲家庭越来越多，那这样的圣招也更缺乏。但是教会要我们全体灵洗的每一位耶稣的门徒都参与这一份工作，也就是在耶稣的奥体教会里面来协助耶稣基督，让他临在在每一个愿意成为他最好工具的人，不只是主教、神父、修士或执事、献身者，应该是每个人都被感召来跟随耶稣，成为他的门徒，来帮助更需要的人。但耶稣不是仗赖魔鬼驱魔，而是天国来临的记号，以为耶稣他有天主的神能权柄来驱除这些黑暗势力。所以我们教会因着耶稣的名，我们可以做很多荣耀天主、救人救灵的事情。所以愿天主透过我们彼此的代祷，我们愿回应天主这一份召教，来得到更多的效果，然后这个世界才能够带来平安喜乐，带到更多的天主的爱。欢迎天主降福大家。现在我们用慈悲串经来表达我们内心对你的敬爱。我们的天父，愿你的名受显扬，愿你的国来临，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，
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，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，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，但救我们免于凶恶。阿们。万福玛利亚，你充满圣宠，主与你同在，你在妇女中受赞颂，你的亲子耶稣同受赞颂。天主圣母玛利亚，求你现在和我们临终时，为我们罪人祈求天主。阿们。我信全能的天主父，天地万物的创造者，我信父的唯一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，他因圣神受孕，由童贞玛利亚诞生，他在比拉多执政时蒙难，被钉在十字架上，死而安葬，他下降阴府，第三日自死者中复活，他升了天，坐在全能天主父的右边，他要从天降来审判生者死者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儿公教会，诸圣的相通，罪过的赦免，肉身的复活，永恒的生命。阿们。永生之父，我把你慈爱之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身体圣血灵魂及天主心奉献给你，以撇补我们及不是的罪过，因他的慈悲惭苦难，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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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永生之父，我把你慈爱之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身体圣血灵魂及天主心奉献给你，以撇补我们及不是的罪过，因他的慈悲惭苦难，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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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因他的慈悲惭苦了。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，因他的慈悲惭苦了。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，因他的慈悲惭苦了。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，永生之父，我把你慈爱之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身体身血灵魂及天主心奉献给你，以赔补我们及普世的罪过。因他的慈悲惭苦了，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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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永生之父，我把你慈爱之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身体身血灵魂及天主心奉献给你，以赔补我们及普世的罪过。因他的慈悲惭苦了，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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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永生之父，我把你慈爱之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身体身血灵魂及天主心奉献给你，以赔补我们及
不知的罪过。因他的慈悲惭苦了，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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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至圣天主，至圣强有力者，至圣长存者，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。至圣天主，至圣强有力者，至圣长存者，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。至圣天主，至圣强有力者，至圣长存者，求你垂怜我们及普世。主耶稣，慈悲的君王，我们信赖你。主耶稣，慈悲的君王，我们信赖你。主耶稣，慈悲的君王，我们信赖你。我的灵魂颂扬上主，衷心赞美我们的天主上主，衷心赞美，衷心赞美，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。我的灵魂颂扬上主，衷心赞美我们的天主上主，衷心赞美，衷心赞美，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。我的灵魂颂扬上主，衷心赞美我们的天主上主，衷心赞美，衷心赞美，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。